第928章，吴轩。蔚蓝海面之上，巨鲸漂浮，偶尔有着海风吹来，却是吹不散此地那近乎凝固紧绷的气氛。在巨鲸前方的天空，身着黑袍的长发男子一脸的微笑，看上去相当温和。然而灵动却是能够从那笑容下觉察到一片流动的冰寒。邪风洞天洞主吴轩，林动紧紧地抿着嘴唇，脸色略微有些难看。他怎么都是未曾想到，这盯上他们的竟然是如此的一尊大人物。这可是放眼整个乱魔海，都是足以算作顶尖的超级强者呀。转轮镜，林动手掌紧握，从这吴玄周身流动的黑白之气来看，显然已经达到了生死融合的地步。也就是说，这位邪风洞天的洞主也是一名踏入了转轮境的大人物，这个层次已是能够媲美东玄域那些超级宗派的掌教了。这下麻烦了，林动眉头紧紧地皱着，若是追来的是一名死玄境的强者，他或许还有机会逃脱，可现在来的却是一位货真价实的转轮境超级强者，这若是交手，必定是一场碾压。没想到邪风洞天的洞主竟然舍得屈尊来追杀我们两个小辈。林动深吸了一口气，抬起头来冲着那吴轩说道，呵呵，倒不是冲着你们来，只是正好从外面归来，又顺便收到了一些消息，然后就顺路找了过来。吴轩微笑道，抢人东西毕竟不是好的，你们把东西交出来，然后再随我去一趟邪风洞天便可以了，怎么样？吴轩笑容柔和，那语气甚至还有着商量的味道。只是林动确实明白，正是这种人方才是最棘手的。林动笑笑，视线与一旁的木灵山对视了一眼，下一刹，那镇海玄鲸突然猛地一甩经纬，一道百丈水柱破海而出，狠狠地对着那吴轩冲去。而同时，他那庞大的身体也是迅速地对着海中潜去。水柱爆裂而开，而其中所蕴含的磅礴之力，在巨年吴轩煞还有十丈时，便是自动消散而去。后者微微一笑，袖袍一挥，下方的海水都是在此刻突然凝固，而那镇海玄鲸要潜下去的庞大身体，也是在此刻停滞了下来。真是两个不懂礼貌的小家伙。吴轩淡笑，旋即修长手掌伸出。既然如此的话，那本座也只能亲自动手了。就在他声音刚落时，林动眼中确实有着寒光闪过，脚掌一踏，玄鲸身形暴掠而出，一闪下便是出现在吴轩身后。旋即一道血红之光出现在了其手中，血光自掌心掠过，带起一缕鲜血。滔天的血煞之气猛地自那血红之光中席卷而出，然后直接撕裂虚空，化为一道凌厉到极致的血光，闪电般的洞穿向吴轩的后背心要害。哼，面对着本座，你竟然还敢主动出手，这般胆魄真是让人刮目相看。吴轩淡淡一笑，却是头也不回，屈指一弹，一道黑白之气暴掠而出，狠狠地与那道血光撞击在一起。砰的一声，清脆之声响彻而起，蕴含着极端凌厉的血光直接是被弹射而回，血光暗淡，化为一道血色之牙。这赫然是林动得来的下等纯元之宝磨砂之牙。然而即便如此，他全力催动下，却依然是被这吴轩轻易化解。转轮境的实力当真是有些可怕。邪风洞天洞主又怎么样？好狗不挡道。而就在灵动攻击被阻时，一道娇小身影也是暴掠而起，娇喝声中，木灵山双手抱着生死棺盖，磅礴元力涌动，直接是狠狠地对着那吴轩抡了过去。吴轩面色淡然地伸出手掌，掌心直接是触着抡来的生死棺盖，一道闷声传出，他的身体纹丝不动，而木灵山的身体却是直接的被弹射而出。你这小女孩倒还真是娇蛮，这样可是会被教训的。
吴轩淡淡的望着倒飞而出的穆凌轩，旋即修长手掌探出，一道弥漫着生死之气的黑白光束直接撕裂空间，闪电般的对着后者射去。在穆凌山即将被那黑白光束击中时，青光突然闪过，林动抱着他略显狼狈的在半空中滚了数圈，这才将那的攻击险险避开。灵山，你先走。林动背后青龙之翼微微震动，面色隐隐的有些阴沉，他对着怀中的穆灵山低声道。林动很清楚眼下局面的困难，不过他倒是并没有绝望，现在的他实力比起当初在异魔城时同样是变强了许多，现在的他若是要真拼尽手段的话，倒也不是没可能在这吴军手中脱逃，当然那前提是他独自一个人。走？怎么可能？林动的声音虽低，但依然是被吴轩收入耳中，当下一声轻笑，那眼中仿佛是有着寒光升腾起来，现在的他似乎是有点不耐了。走。林动一掌拍在穆灵山身体上，一股柔劲将其震至海面上，旋即袖袍一挥，赤红光芒飞掠而出，化为一座巨鼎，鼎口光芒喷薄，欲将那吴轩吸入其中。林动哥，你如果出了事儿，以后我就让我大爷爷灭了他邪风洞天。穆灵山落至海面上，他望着这一幕，银牙一咬，大声喊道，然后身形一动，就欲钻海而出。他很清楚，现在的他即便是留下来，也是对林动没有丝毫帮助。灭我邪风洞天？吴轩眼中寒光一闪，旋即身形一动，直接是如同鬼魅一般的消失而去，这也是令得那从他身后闪现出来的焚天鼎扑了一个空。灵山，小心。吴轩身影消失，林动也是一惊，急忙喊道，看这模样，这吴轩似乎是要对穆灵山出手了。穆灵山小脸也是在此刻微微一变，娇躯一扭，便直接是窜进了海中。不过就在他身形窜出时，那吴轩便是出现在海面上，脚掌狠狠欲跺地面，整片大海仿佛都是在此刻暴动起来，无数道水柱冲天而起，而一道娇小身影也是有些狼狈的被水柱冲出，那股磅礴之力令在他嘴角都是出现了一些血迹。你个王八蛋！林动见状，眼中顿时有着戾气涌出来，双掌一握，便是有着一道奇异光阵若隐若现的浮现出来。然而吴轩此时却是理也不理他，其身形一动，便是出现在穆灵山面前，双指并屈，指尖黑白光芒闪烁，宛如一柄生死之刃，毫不留情地对着后者喉咙洞穿而去。就在那吴轩黑白手指距穆灵山喉咙仅有持续距离时，下方万丈海面突然凹陷而下，紧接着一道缠绕着黑白之气的蓝光飙射而出，直指吴轩。突如其来的惊人攻击令得吴轩面色也是一变，攻势一顿，指尖一下与那道蓝光狠狠地撞在一起，可怕的劲风在天空上席卷开来，旋即一道水柱冲天而起，水柱上似是有着一道鬼魅般的身影掠出，一把将那半空中的穆灵山抱住。阁下是何人？为何要插手我邪风洞天的事儿？吴轩步伐震退了数步，面色却是略微有点沉下，冷声道。漫天寒水倾泻而下，林动也是惊异的目光投去，只见得在那暴雨中，一名身着蓝色衣袍的男子正踏空而立。男子的容貌极为的俊逸，双目呈现蔚蓝之色，远远看去仿佛包揽大海，高深莫测。邪风洞天。男子抱着穆灵山，他盯着吴轩，眼中却是有着一抹冰寒嘲讽掀起。我不死圣经族的人，你这鸟人也有资格教训？